我67岁的病人比他40岁的儿子还健康，您信吗？上个礼拜有对父子一起来找我，儿子40出头，脸色蜡黄，说晚上睡不着，白天没精神，胃也不舒服。父亲倒是精神抖擞，皮肤红润，思路清晰。我是李明远，行医42年了。我爷爷是清朝末年的老郎中，这么多年下来，我见过太多这样的情况。年轻人身体垮掉，老人家反而越活越硬朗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跟您说，人的身体就像一座花园，您种下什么种子，将来就收获什么果实。有时候啊，最不起眼的小种子，反而能结出最甜的果子。这位老先生的秘密，就藏在他坚持了20年的一个简单习惯里。儿子一开始还不信，觉得是老人家的迷信。可当我把道理讲清楚，他才恍然大悟。今天我要跟您分享的就是这颗金色的种子，它在您家厨房里，90%家庭都有，但80%人都用错了方法，白白浪费了老祖宗传下来的养生智慧。您家里有蜂蜜吗？您知道该什么时候喝，怎么喝才对吗？说实话，我自己也走过弯路。20年前，我犯了一个大错，差点错过了这份宝贵的礼物。今天，我想把这个教训和您分享。那是2004年的事了。我刚拿到主治医师资格证，觉得自己学了10年医学，什么都懂了。奶奶那时候80多岁，每一个月都要花100多块钱买野生蜂蜜。我看着心疼，跟她说：“奶奶，您别浪费钱了，蜂蜜不就是糖吗？买白糖便宜多了，一样甜。”奶奶没有生气，只是笑着说：“小远啊，你学医10年，可有些东西书本上教不了。”我当时年轻气盛，心里想，这不就是老人家的迷信吗？直到15年后，奶奶92岁了，皮肤还是红润的，思维清晰，走路带风。我这才开始认真研究她说的话。您知道吗？白糖和蜂蜜看起来都是甜的，可进入身体后，走的是两条完全不同的路。白糖就像假钞票，花得快，来得也快，但留不住。吃下去以后，血糖嗖的一下就冲上去了，胰岛素赶紧出来收拾烂摊子，血糖又啪的掉下来。这一上一下，就像坐过山车，身体受不了。1、2个小时后，您又饿了，又累了。蜂蜜完全不一样，它像真金白银，慢慢释放，稳稳当当，里面有果糖，有葡萄糖，还有几十种身体需要的微量元素。这些东西进入肝脏后，会转化成肝糖原，就像给身体装了一个大电池，一点一点放电，能撑4到6个小时。北京大学2019年做过一个实验，120个人分成2组，一组每天早上喝蜂蜜水，一组喝同样甜度的糖水。3个月后，喝蜂蜜的那组人血糖波动小了30%，精神状态明显好转。喝糖水的那组体重反而增加了，还有人出现了胰岛素抵抗的前兆。说到这儿，您可能要问了，我怎么知道自己的身体是不是缺这种好的能量呢？有3个信号。第一个，您晚上明明睡够了8个小时，早上起来还是累得不行，像手机充了1夜电，到中午就没电了。这是肝脏里的糖原库存不够，大脑整晚都在闹饥荒。第二个，您吃完饭特别容易困，眼皮重的抬不起来，这不是吃饱了犯困，是血糖像坐电梯一样，嗖一下上去，又嗖一下下来，身体跟不上节奏。第三个，您一到下午3、4点钟就心慌、烦躁，想吃甜的，这是血糖开始往下掉了，身体在向您求救。如果您有其中一个，别着急吃药，先试试蜂蜜。很多人会担心，蜂蜜这么甜，吃了会不会发胖，会不会血糖高？我告诉您一个真实的故事。王秀英58岁，我的老病人了。她失眠8年，每天晚上躺在床上，脑子里就像放电影一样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去医院看过，
开的都是安眠药，吃了第二天整个人昏昏沉沉的。他来找我的时候，整个人憔悴的不行，眼袋深得像两个小口袋。我问他：“您晚饭吃什么？”他说：“医生不是说晚上要少吃吗？我一般就吃点蔬菜，不吃主食，怕胖，这就是问题所在。”很多人以为晚上不吃碳水化合物就能减肥，却不知道大脑整晚都需要能量。您不给它足够的燃料，它怎么可能让您安心睡觉？就像您开车，油箱快空了，警报灯一直在闪，您能安心吗？我让王秀英每天睡前1个小时喝一小杯温蜂蜜水，就2勺，用40度左右的温水冲开。注意哦，一定是温水，太烫了会破坏蜂蜜里的活性酶，那就白喝了。他开始还不信，说李大夫，我本来就睡不着，您让我喝甜水，这不是更睡不着了吗？我跟他解释，蜂蜜里的果糖会在肝脏里慢慢转化成糖原，就像给大脑点了一盏长明灯，整晚都有稳定的能源供应，大脑不慌了，您自然就能睡着了。2个礼拜后，他来复诊，一进门我就看出来了，整个人精神多了，眼袋也浅了。他跟我说：“李大夫真管用啊，现在躺下半个小时就能睡着，早上起来也不像以前那么累了。”您看，有时候解决失眠不一定要靠安眠药，身体需要的只是一点简单的、正确的滋养。说到这儿，我得提醒您一句：市面上的蜂蜜10罐里面有8罐是掺了糖浆的。您要是买到假货，不但没用，还可能有害。所以您一定要学会分辨真假。这个待会我会详细教您。王秀英的失眠好了，可她还有另一个困扰，胃不好，吃一点东西就胀，有时候还反酸烧心。她去医院做了胃镜，查出来有幽门螺杆菌，医生让吃抗生素，她吃了3个疗程，菌是杀掉了，可没过半年又复发了。您知道这个幽门螺杆菌有多可怕吗？它是引起胃炎、胃溃疡甚至胃癌的主要元凶。在中国，60岁以上的老年人有一半都感染了这种细菌，医学界叫它胃部杀手。很多人以为只有抗生素能杀菌，其实不然。蜂蜜里有一种天然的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对幽门螺杆菌有很强的抑制作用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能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受了伤的胃穿上一件防弹衣，减少胃酸的直接刺激。我让王秀英每天早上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温蜂蜜水，就一杯，喝完等30分钟再吃早饭。3个月后，她来复查，幽门螺杆菌转阴了，连给她看病的消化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，问她吃了什么特效药，她说没吃药，就是每天喝蜂蜜水。您看，有时候最简单的办法反而最有效。不过这里我要说清楚，蜂蜜不是药，它只是给身体创造了一个更好的环境，让身体自己去修复。如果您的胃病很严重，该吃药还是要吃药，别耽误了治疗。说完胃，我们再来说说肠道。人一上了年纪，肠道就变得娇气了。很多老年朋友跟我抱怨，吃了很多蔬菜水果，还是便秘。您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肠道不光需要纤维，还需要好的润滑剂。您可以把肠道想象成一个小区，里面住着各种各样的细菌，有好人也有坏人。好，细菌多了，您的免疫力就强，消化就好；坏细菌多了，您就容易生病、拉肚子、便秘。蜂蜜里有一种叫低聚果糖的东西，是肠道里好细菌最爱吃的食物。就像您给花园里的好花施肥，它们就长得茂盛，自然把杂草挤出去了。我有个病人，李大爷，72岁，便秘10年了，每次上厕所都得用力，脸憋得通红，还经常痔疮出血。他试过各种办法，吃香蕉、喝酸奶、吃润肠药，都是一时有效，过几天又不行了。我让他每天早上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中午饭后再喝一杯。注意哦，早上喝是为了润肠，中午喝是为了养肠道里的好细菌。
2个礼拜后，他跟我说：“李大夫啊，我现在每天早上都能顺顺当当的上厕所了，不用再使劲了，肠道舒服了，整个人的精神状态都不一样。您知道吗？我们身体里70%的免疫细胞都在肠道里，肠道好了，免疫力自然就上来了。更有意思的是，肠道和大脑之间有一条热线，医学上叫肠脑轴。肠道舒服了，心情也会跟着好起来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一肚子不舒服，脾气就变得暴躁。说到这儿，我要跟您分享一个很多人都误解的事。很多人觉得蜂蜜甜腻腻的，对心血管肯定不好，这个想法大错特错了。去年有个退休老师来找我，张老师65岁，他胸闷气短，血压偏高，160/95，坏胆固醇也超标了。医生建议他吃降压药，他担心有副作用，想先试试食疗。我了解了他的生活习惯，发现他每天喝很多茶，几乎不喝水，饮食也很清淡，油盐都很少，看起来很健康。可为什么血压还是高呢？问题就出在这儿，血管需要弹性，就像橡皮筋一样。您长期吃得太清淡，血管壁得不到足够的营养，就会变硬变脆。这时候血压一高，就容易出问题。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能帮助血管壁放松，恢复弹性。我让张老师每天喝2次蜂蜜水，早上空腹1次，下午3点1次，同时配合适量的运动和调整饮食。3个月后，他来复查，血压降到了145/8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了快2成。连他的主治医生都说，没想到食疗的效果这么好。您把血管想象成一条河道，坏胆固醇就是淤泥，堆多了就堵塞血流；好胆固醇就像清淤船，专门清理垃圾。蜂蜜里的黄酮类化合物含多酚物质，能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。为什么要阻止氧化呢？因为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胶水一样粘在血管壁上，形成斑块。不过这里我得提醒您一句，如果您正在吃华法林或者阿司匹林这类抗凝药，开始喝蜂蜜之前，最好先问问您的主治医生，因为蜂蜜也有轻微的抗凝作用，避免药效叠加。讲到这儿，肯定有糖尿病的朋友在摇头了。李大夫，您别害我啊，我血糖本来就高，您还让我喝甜的。这个担心我完全理解。很多人把蜂蜜和白糖混为一谈，这是个天大的误区。我有个老病人李大爷，62岁，2型糖尿病8年了，空腹血糖一直在8.5左右徘徊，糖化血红蛋白8.1，控制得不太理想。他听说蜂蜜好，可又不敢喝，怕血糖更高。我跟他解释，白糖进入身体就像坐过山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然后急速下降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伤害很大，时间长了，胰岛功能越来越差。可蜂蜜完全不同。韩国有个研究机构做过实验，让25个糖尿病患者分别吃等量的白糖和蜂蜜，然后监测血糖变化。吃白糖的患者血糖持续高位不下，吃蜂蜜的患者血糖曲线接近正常人，2个小时后基本回到服用前的水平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蜂蜜里含有一种叫多肽 P 的活性物质，它的作用机制和胰岛素非常相似，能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利用葡萄糖。不过糖尿病朋友喝蜂蜜有严格要求，第一，必须是纯天然成熟蜜，那些勾兑的假货绝对不行。第二，每天最多不超过30克，大概2汤匙，分3次喝。第三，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喝，可以配合无糖酸奶或者一把坚果，利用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糖分吸收。第四，喝之前一定要先问您的主治医生，并且密切监测血糖变化。李大爷按照我说的方法试了3个月，空腹血糖从8.5降到7.2，糖化血红蛋白从8.1降到6.9。他的内分泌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，专门问他用了什么方法。
您看，只要方法对，糖尿病人也能安全地享受蜂蜜的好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糖尿病是个慢性病，需要长期管理。蜂蜜只是辅助，不能替代药物治疗。您千万别因为喝了蜂蜜就自行停药，这是很危险的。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怎么挑到真正的好蜂蜜？我跟您说实话，市面上的蜂蜜五花八门，价格从几十块到几百块都有。我这42年下来，见过太多人买到假货，白白浪费钱，还可能吃出问题。有3个简单的方法，您学会了就不会再上当。第一个，滴水测试法，拿一个干净的碟子，滴一滴蜂蜜上去，真蜂蜜会保持圆润的形状，不会马上散开。假蜜或者稀释过的蜜，一滴上去就像水一样流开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真蜂蜜的含水量很低，一般在20%以下，粘稠度高，假蜜水分多，粘稠度自然就低。第二个，牙签测试法，拿根干净的牙签或者筷子插进蜂蜜里，提起来。真蜂蜜会拉出很长的丝，而且丝断了以后会缩回去。假蜜要么拉不出丝，要么丝很容易断，断了以后就滴下来了。第三个，结晶测试法，很多人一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是掺了糖，其实这是天大的误解。纯蜂蜜在13到14度的环境下，很容易发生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物理变化，就像水结成冰一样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轻轻一搓就化开了，口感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假蜂蜜即使结晶，颗粒也很粗糙坚硬，放在牙齿上咬会有沙沙的声音。除了这3个方法，您买的时候还要注意看包装。正规的蜂蜜产品成分表上必须标注100%纯蜂蜜，如果写着蜂蜜制品或者蜂蜜口味，那肯定不是纯蜂蜜。我建议您优先选择本地蜂农的产品，不仅新鲜度有保证，价格也比较合理。有条件的话，直接去蜂场购买最放心。买到好蜂蜜之后，保存方法也很重要。最佳保存温度是18到25度，就是普通的室温环境。千万不要放冰箱，很多人以为放冰箱更保险，其实这是错的。低温会加速蜂蜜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佳，硬挖取不方便，口感也不好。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避免阳光直射。长期暴晒会破坏里面的维生素和酶类。容器最好用玻璃瓶或者陶瓷罐，绝对不能用铁制品，因为蜂蜜含有有机酸，会跟金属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每次取用的时候，一定要用干净干燥的勺子，不能有任何水分，否则很容易引起发酵变质。说了这么多，您可能会问，一天喝几次最好呢？我给您说个最佳时间表，早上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温蜂蜜水，能清洁肠道，唤醒身体各个器官，为新的一天储备能量。下午3、4点钟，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，再来一杯蜂蜜水，能快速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，蜂蜜水是最天然的助眠剂，能让您一觉睡到天亮。每天的用量控制在20到30毫升，大概2汤匙就足够了，多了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现在我要跟您分享一个在我们家传了3代的秘方。我爷爷是清朝末年的老郎中，他常说一句话：将蜜合，百病却。这个配方传到我这里已经第3代了，效果之好，让我至今都感到震撼。生姜在中医里被称为还魂草，性温味辛，有散寒解表的功效。蜂蜜性甘平，能润燥止咳，两者结合是天作之合。做法很简单，取新鲜老姜1块，大概拇指大小，洗净后连皮一起切片或者拍碎。注意哦，一定要保留姜皮，因为姜皮里有很多有效成分。用200毫升开水冲泡，盖上盖子焖10分钟。关键是下一步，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您用手指试一下，不烫手了，
再加入2勺纯蜂蜜，搅匀就可以喝了。为什么要等温度降下来呢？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里的活性酶，那样就失去了最精华的成分，这是很多人容易犯的错误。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、咽炎、感冒的效果特别好。我有个病人是退休的播音员，姓陈，他因为长期用嗓过度，导致慢性咽炎，各种润喉糖和药物都试过了，效果都不理想，声音沙哑，一说话就咳嗽。我给他推荐了这个姜蜜茶，他按照配方每天喝2次，早上1次，晚上1次，坚持了2个月，不仅咽炎好了，声音还比以前更洪亮了。他跟我说：李大夫啊，我以前试过那么多办法都不管用，没想到这么简单的配方就解决了。我跟他说，简单的往往最有效，老祖宗留下来的智慧，经过了几千年的验证，比很多现代药物都靠谱。建议每年秋冬交替的时候，都准备这个茶饮，一天2次，早晚各1杯，不仅预防感冒，还能暖胃养颜。如果感觉喉咙有异样，立即喝，往往能把症状扼杀在萌芽状态。最后，我要提醒您3个常见的错误，千万别犯。第一个，图便宜买假蜜，蜂蜜这个东西真的不能便宜。您想啊，一只蜜蜂要飞5万次才能采到1公斤蜜，这得花多少时间和精力？如果您看到价格低于150一公斤的，十有八九是假的。宁可少买点，也要买真的。第二个，用开水冲，很多人习惯用刚烧开的水冲蜂蜜，觉得这样更卫生。其实这是最大的浪费。超过60度的水会破坏蜂蜜里的活性酶和维生素，让蜂蜜变成普通的糖水。一定要等水温降到40到50度之间，温温的，喝着舒服，又不破坏营养。第三个，把蜂蜜当神药。我见过太多人，一听说蜂蜜好，就想着把所有药都停了，只喝蜂蜜。这是很危险的想法。蜂蜜是食疗，不是药，它能帮助您调养身体，预防疾病，但不能替代正规治疗。如果您有慢性病，该吃药还得吃药，该看医生还得看医生。蜂蜜只是辅助，让您的身体更好的恢复。42年的行医经验告诉我，健康不是靠一瓶药，也不是靠一罐蜂蜜，它靠的是您每天的小习惯：早睡早起，按时吃饭，适量运动，保持好心情。蜂蜜只是这些好习惯中的一个，但它确实是最简单、最经济、最有效的一个。还记得开头我说的那对父子吗？儿子40岁，疲惫不堪；父亲67岁，精神抖擞。后来儿子听了我的建议，开始每天喝蜂蜜水。前3个月，他跟我说：李大夫，我没感觉有什么变化啊，是不是没用？我跟他说：您再坚持坚持。到了第4个月，他主动来找我说睡眠好多了，胃也不疼了。到了第6个月，他去医院复查，幽门螺杆菌转阴了，血压也稳定了。现在他跟父亲每天早上一起喝蜂蜜水，已经成了他们父子俩的固定仪式。他跟我说：李大夫，我现在才明白，父亲这些年为什么身体这么好，不是他有什么特殊体质，就是坚持做对的事情。您看，健康其实不复杂，不需要昂贵的保健品，不需要复杂的程序。有时候，厨房里那罐金黄色的蜂蜜，就能默默守护您的睡眠、肠胃、心血管，还有您的精气神。我爷爷在世的时候跟我说过一句话，我一直记到现在。他说：小远呢，好医生不是开药最多的，是让病人少吃药的。能用食疗解决的问题就别动药，能预防的病就别等到治。这句话影响了我一辈子。所以今天我把这些经验都分享给您，不是为了卖蜂蜜，也不是为了宣传什么产品，我只是看到太多人因为一些简单的问题受苦，而这些问题本来是可以避免的。如果您正在为失眠烦恼、为胃痛困扰、为疲劳不堪，先别急着吃药，试试蜂蜜，给自己3个月的时间。
如果3个月后还是没有改善，那时候再考虑其他办法也不迟。很多时候，身体需要的不是强力的药物，而是温和的滋养。就像种树一样，您猛浇水、猛施肥，树不一定长得好，但如果您按照它的习性，该浇水时浇水，该施肥时施肥，它自然会茁壮成长。我们的身体也是一样。如果您对蜂蜜的使用还有什么疑问，譬如您有特殊的病情，不确定自己适不适合喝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根据我42年的经验，尽可能的给您建议。还有，如果您已经在喝蜂蜜，并且有了好的效果，也请分享出来，让那些还在犹豫的朋友多一份信心，少走一些弯路。最后，我想说一句：健康是您送给自己最好的礼物，也是您留给家人最珍贵的财富。别等到身体垮了才后悔，别等到躺在病床上才想起来养生。从今天开始，从一杯蜂蜜水开始，好好照顾自己。特别是如果您家里有老人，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他们看看。他们那一辈人很多养生知识都是道听途说，有些对，有些错，帮他们分辨一下，也是一份孝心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儿，祝您和家人都健康平安，我们下次再见。